咱来出世做人啊，就是讲真正才气，才气什么呀？顶一时咱要断开的点声，咱最后尾到的思想无贪、无性地、无妄想，法律才谈做人哦。所以你看，达人啊，要断开的点声，看心、贪、歹性地、妄想，这个几项有了。无做人了，无做人，你看伊出世道路我就啲话，下底地狱禽兽恶鬼妖天妖怪了。你看这个死的所在啊，不得讲啊，满满杂杂啊，无数目通写，甲搭地狱啊130几个地狱，无一个地狱讲啊，有一个啥空啊呢？特别真正来咯，就这个啥观念嘛？安怎扎不落？人个直直来，直直塌，直直塌，嗰是塌不了个，嗰直直来，直直一走。所以今日啦，咱今日来出世做人啊，头一项咱要过，唔通失败。你都失败落去了啊，你无通做人了。所以无通做人了啊，咱要安怎过？头一项。过这个3项，曾经我有写，达那斯拉保安呐，保持受戒节贤，这个3项是真正对咱啊，今日来做人啊，真正大的物件。咱若是无做这个3项，咱的机会要来出世做人，还是做红光，参了无了，所以真正惊那样。你虾米说？今日咱来出世做人啊，达人要断开的点声，看心母，看心囝，看心家伙，看心名声。到了你若是有了看心啊，失败了，所以真正惨。所以今日这个3项啊，有的人讲啊，不要紧啊，我保持。伊若是保持，伊有会通出世做人，特别到来出世做人啊，你唔知有咧福气通来出世，大家你边仔的拢总是好的人，有诶你去出世就不好的人，甲了是鬼个了，惨着这鬼个了啊，伊你对伊宽。一拖落了，所以不大讲，甲他保持真正冒险，所以真正借我在来保持，无够紧。特别伊若是讲有保持了，佮有5戒，伊较在。伊若是有保持有戒，伊会。吹伊无爱骗话，无使抓龙珠，无四山讲闲话，and 无讲起性地乱练咩，伊吹有过，骹手伊袂晓偷摕，伊袂晓杀生，因为有戒，所以这个人啊有戒甲有保持，伊较稳了，伊较稳了啊，较爱出世做红光。特别来去出世做红光，你来想看，多啲红光啊，有诶会笑会欢喜会流热，早起甲暗无做好，渐渐要佚佗，所以不得讲啊，假如渐渐日暝渐渐伫佚佗啊，你无想搁做落去，即是红光。噗，伊要落来做。有时红光，你看啲福建嘅财来真正济，红光就死了，随时落地狱。伊无讲落来做人，红光死了落地狱。所以伫这边啊，有一条经，
这个翁公有一千个线路，点无点这个线路啊，500一直万花。了伊人说点无点啥讲伊长啊多啊是安怎毋知，噗伊人死。伊大部人天看到，因为伊人目睭这前眼看会到，哎呀，只会死了落地狱。你看到500个线路，我真正笑诶，他那只会落地狱。但伊惊了，伊就去找布达，了，布达就讲经来听。只会讲经落去听落去了后，伊个500个线路啊，他们土司做好一对，这个500个线路甲这个翁公谈一个罗汉，咱来想看。安怎伊渐伊来去听经了啊？一下伊谈一个罗汉，因为那是人啊，来出世啊，伊那是来出世伫天顶啊，伊要谈真正赢啊！你看头一道佛伫讲经啊，人简单啊，伊听经，伊谈一个罗汉。一个人呢，全世界包你一个人谈一个罗汉。特别佛一日不达伫讲经的时啊，天顶翁公拢总听，180 million 的翁公谈一个罗汉，180 million啊！伊巴黎话讲18 cross， 一个 cross 就是10 million， 所以180 million 的翁公谈。安怎安尼快谈？你愈来想看，大伫天顶啊，伊无讲去北方热甲半死，伊无讲落雨我寒，伊无讲即个湿放假即个假无。大伫天公的，大伫翁公的所在，拢总是真正爽阴冷。因为虾米事伊人做好，所以人大的所在真正吓咱，所以你真善啊，一下都入定了。所以人听经呢，一下扑伊人谈，所以佛经的才来真正济安尼款的。所以今日我就是讲啦，保险一个好，特别伊的冒险，保险甲有界，伊较好，特别伊若是好了，伊若是参着翁公的济善，伊要跳出苦海较济。特别天顶啊，你看下咱的天公啊。伊做天公啊，36 million 年啊，会使讲啊，大人这36 million 年啊，伊起生地会算几粒，伊会知。所以讲算千年啊，算10千年，把路人做着伊啥讲无欢喜的心气。咱今日落来看，早起甲暗啊，有个人来歹生地啊，是算8斗、算1000斗，日甲暗渐渐起生地。所以人呢是渐渐地起生地，伊个这个生地直直起，啊，这贪地直直起，伊个机会要来做人，真正坎坷了。所以今日人我人出来，像我呢今日出来，才到61岁我才敢出来来看是虾米事啊？因为因果拖我，唔爱互我渐渐做好，所以到甲一个。12岁我直直借钱，借到尾来到个61岁，我把你请再讲啊！我看着我查某人像甲一个翁公啊，对 ，DOY， 对是翁公啊。到你来看着安尼物件，你心会感动，像甲一个囡仔参加咧伫佚佗的物件，所以就安尼我请我才走出来。所以今日啊。佛离开了世间2500几年前，今日要来找对象，就是佛伫家三马塔的神，坎坷了。按佛经的再来，西亚多本身本讲啊，今日人若是坐神要来谈三马塔入定，真正坎坷。因为这个你来入定落去啊，照伊才讲啊，阿莫话讲 born out of complete seclusion， 伊意思讲你若要谈到这个定，
你就要离开你家庭，你要入巴，你要修行，安尼你无爱见人，他那要找安尼款会修行的所在，世间真正坎坷。所以机会他那要找萨玛他贤，叫布达，叫这个西罗讲真正坎坷了。所以今日就是这马是西罗意思看到要紧是讲要来，你渐渐保持受戒，保持受戒。有的人有善根，伊直直做，直直做，直直做。特别，你甲想讲一个人就保持有戒，保持有戒，一般是人伊去伊性地，伊贪，伊虾米物件拢总发起来。人讲这物件，这贪嗔痴发起来心本可以拖去。到这心拖去了后人乱做，所以讲真正冒险。所以要离开世间，不达讲就是究竟个个一项呢？这个一项就是不达讲，两户款的贤，一个是萨玛他贤，一个是叫做地位贤。这地位贤就是叫做维巴萨那，维巴萨那的贤，甲这个萨玛他贤是无相伫这边。萨玛他贤伊拿一盘的土，还是一瓯的水，还是一拍的火，还是伊互你看物件，了你看物件伫摇伫动。特别看你风火水土，伊互你看这个盘，了你渐渐上咧一盘土，了你渐讲土，渐渐上咧土，渐渐关咧土。关甲有咧思想，那是入，你定咧到咧思想，你渐渐看土，看到未来真正这个9月深了你看目睭，迄一盘土本有地了，这个迄一盘土就是叫做干色的土掉下了，所以你若是关这个萨玛他贤土呢，你看。伊会调这个头壳吹，所以今日真正济咱的这个话长人的回想，伊人爱观世音菩萨，还是阿弥陀佛，所以人直直观这个，伊讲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观到久了这半这个观世音菩萨，还是阿弥陀佛，也走了一条了。这个调了就是叫观念，到这个观念落去你看目睭本看到这个观世音菩萨，你开目睭本看到，你本看到，真正这一人讲是啦，你看观世音菩萨出现给我看了，所以这个就是啥物伊人着力，你这个土是你观了一条观色。所以这个人他有的人教，伊讲那是观世音菩萨来了，丢了，你直直看，直直讲，直直观世音菩萨有了。所以这个物件，迄个是叫做观色观念，不是正观世音菩萨，伊是你观。但嘛我讲观的土，伊土本会调，他那你观这观世音菩萨，伊本调你晓得。了这个物件那是调什么对你心做出来的。到做出来的人无明白，人讲观世音菩萨来了，伊来的时几人接仙，我人10几人接仙。了伊来的时，你看到别人有看到无？别人无。按照观世音菩萨来，伊互你看，伊无互别人看。你看伊人按照讲，我较清气，伊较垃圾。所以人看无我较清气，我见有了。到你若是有这个我见了你就白了。到你就白了不你假物件，你来做正物件。And then， 伊的心要知讲这个观世音菩萨，有时伊梅话。And then，
你伊心爱讲，我看到的观世音菩萨是真的，咱都看伊嘴会震动，所以这个物件伊直直去，伊笑。这个前下久我捌讲就我经诶，在边我一个先生伊管这个大伯公，这大伯公买来讲话，买来伊坐禅伊入房间，伊无惊问阿爸，古时你坐禅住伫外面听，咱才古你入房间了，你个锁门，讲路人唔知啦。大伯公带伊朋友来，大伯公叫我讲经互伊人听。所以你看伊住伫房间啊，直直讲经啥物啊？讲互嘴嘴听，伊会咧观察的物件伊看，实在无影诶。所以真正济人啊，安尼啦，伊人坐唔着禅，了只笑。第二项你知无？真正济啊人啊，伊有看着红光啊册，你人知红光啊册无？啊，非常济，了这边出5条魂。了伊灵魂行去了，你人要看无？安尼啊？出了伊飞去了，了伊飞起来，伊看到过一个红光，出个莲花互伊坐，哇！所以这个物件是啥物啊 ？created by your mind， 所以这个安尼物件，所以坐唔着禅，伊笑。所以这个我要讲落听，三马达禅10人坐啊。会冒险，笑真啊济。伊若是无笑啊，伊坐了啊，伊欢笑。所以这个物件，我人无爱教这物件。所以今日我人教的是叫做vipassana禅。vipassana禅是啥物啊？坐落去，你要看有智慧。啥物物件你叫做智慧？你知无？达人讲啊，这个达的众生，正是5项。这个5项就是咱众人叫色、受、想、行、识，叫做5蕴。这个不得跳咱看。这个5蕴啊，不得讲，你若是渐渐观这个5蕴啊，观甲着咯。你会看到智慧，啥物智慧你看到？你会看到正，这个我无影无食的。到你来看到这个我无影无食了，你要做啥物啊？看到这个我无影无食，你把你才知讲，这个我是无影，实在我爱物件，这个我就无，我爱啥物啊？物件你不买了。假如卖这个卖，或者卖这个卖，你是死过罗汉。所以我贴这对互人听这个物件。所以伊智慧是啥物啊？要叫你观甲未来，你会看到明，袂使摕来想，明，你看到清楚，你看到这个我无半项。你若是个看到这个我无半项，头一道你来看到的是袂使想的，你谈了一个罗汉。假如谈了一个罗汉，要做啥物好啊？这边我有写10项，萨迦亚弟弟就是讲这5件，你知讲这个我是无影的了，你破了这个5件了，你明白这个我是无影。第2项要伊讲佛法经有影无影，我无啥物相信。你本白了。第3项 ，rice and rituals， 礼数拜啦，哈咪啦，自己讲唔就磕头拜这礼数。这个3项啊，你来头一道看到，哈咪这个我无影的，这个3项你拍到了。假如拍到了，要做啥物好啊？人叫你做是阿里亚了，阿里亚就是讲谈了一个罗汉了的人。了有啥物好啊？伊无来出世，地个禽兽恶鬼妖精妖怪无了，伊要来出世做咩啊？伊要来出世，上帝虽是人，能够来做红光。所以你看无啊？这个啊，搁要来出世七道，所以不要讲啊。
今日论那是就 social welfare 啊，投票10到分输过一个人赚了1个罗汉，因为你无去这个4个块的所在，你见出事，见你点笑了，你出事该7刀呢。所以今日如果但是讲赚了1个罗汉了，如果无咁话，如果直出事借钱。这里一个人若是赚了1个罗汉啊，要希望佮赚个第2刀的罗汉节叫做2个罗汉，无坎坷。安怎会无坎坷？伊路上路安尼对，看这 rising falling 看到尾来啊，到在了，伊出现后你看过1刀，你看到这个我是无影的 ，and then 第2刀路想到这个 greed for sense object， 这个 anger 贪这个欲见的享受，甲性地无力了。2个罗汉伊无力，伊个有个，但伊无力。所以你若是人就2个罗汉啊，伊面的红。伊行走，伊无爱甲你讲讲话，但伊伊心在伫内面无爽。但伊个个都是直接啊，伊赚着3个罗汉，伊这欲见的享受无了，伊身体无了，所以你看，忽离开世间，赚着3个罗汉，伊人无好了，伊人明白了。特别这个伊个有了做5项，这个5项是啥物啊？伊大热心，伊这个执相，伊渐希望要去出世的世界天，爱出世无世界天，第5项伊愚痴。这个5项啊，因为是3个罗汉坐落去了，伊赚着4个罗汉，这5项完全无，甲完全无了啊！伊个人无相，伊个人无相了，你每看，伊无虾米会笑了。因为啊，咱今日世间的人，你看啲笑啊，拢总是愚痴的笑。你若是讲啊，激心，你讲今咱来去看一个麦吉尼啊，还是 circus 啊，还是虾米啊？他们所有的笑，人伫做笑，咱你看，咱你就是笑。特别你来看到鬼呢，伊会惊。特别你来谈了4个罗汉啊，人伫做互你笑，你看了，伊讲这个是笑人。And actually 谈了4个罗汉，伊看咱个了像个笑人。And 伊人笑安怎样？伊人笑。伊看到恶鬼了啊，还是看到妖精妖怪了啊，伊人会笑啥物事啊？伊人的思想无相，安尼款会上久，我未谈了，我跳出了，所以笑是讲啊，我才去的人，我离开这个世间，所以你看伊人的看法无相，到一个人来谈了4个罗汉啊，较济伊无虾米爱住伫世间。And 伊usually爱大别位置大巴大咩家己做来讨食伊安尼样，所以我今日讲互人听，大致这个叫做三沙拉是欲道轮回的这个课，我今日讲互人听。所以今日咱要来学节贤，你不但讲这个节贤，你就要会记，这个4项你就要渐爱管爱顾。你若是管顾这个4项。结尾你看到虾米啊？看到这个五蕴，这个五蕴色受想行识，无我伫这边。所以今日你人莫拍插阿咪，我再讲你听，你人要关这个 rising falling 的不多 ，rising falling 安尼虾米事啊？安尼咱就要有一个目标，互咱的心渐注意看。你若是无物件看，这个心爱走来走去，你人看好你坐点，你看你心直是山上。所以今日马西赛道教你讲啊，你看见这个巴肚、痛、甲边是这个两项呀。
胖嘅時你知愛胖，變嘅時你知愛變。and 你袂使激伊，你可以自然。and 今日蝦米事我要出來講，因為你若是今日喘氣一個人入啲鼻腔，攞來啲鼻腔，了你激可以停，了你要看伊個落個加一站落啲不多，假如激可以停，就是你無放可以自然。唔得講啊，你袂使，你 just 看氣，頭一啲氣，你直對到尾一氣，然後你落，你看一啲落嘅時，你對甲伊落，你袂使激來講啊，到這邊你停，到這邊你停，我愛停。我見掉啲香病，接觸有治療啲疾病對，所以我今日聽了講，安尼款是驚人無談到100%會叫做vipassana嘅禪，所以今日我教路人，關這個報道，起嘅時你知伊起，落嘅時你知伊落。and 頭你要坐時，你會使坐，安怎樣？啥人要坐啊？安怎樣你會使坐 ？cross-legged， 啊，第十里巴，還是要踏本下，還是你要坐 full lotus 本下？我就關係我做安尼樣，你看我坐呢。到你坐落去了，你冚你目睭，香菇滴，靠到了放較靈，and then 你看，你做了自然。如果那是看，那是啲喘氣入嘅時，一報到胖；and then 你那是放出啲風嘅時，一叫，所以你就講胖變。你人先學，你要看哦，真正用，真正無安尼用。and 你看，真正濟人一濟聲胖。但你當空空，尾本空空，安尼你無咧關係先對頭甲尾。但你若是要坐正好嘅線，撩嘅線，你就要對起嘅時你對伊起，而且你這個起啊是3站，頭、中、尾，所以你要看伊啲起嘅時啊。頭一格你看伊起個了，第二格你看伊起了，第三格你看伊起了，你嘅線是關嘅線。你若是放嘅，就在起啊，落空無聊。所以這個真係要緊，你若是一對講，阿莫話講 ，beginning of the rising till the end of the rising。beginning of the falling to the end of the falling， 意思是講啊，啲起嘅時你對頭對到尾，然後落時頭對到尾，即個一行咧，人做頭先，點做。特別你想講做安尼用啊，無咯，你做埋咧久，他定樣一卡鼻，若是有蝦米物件鼻，你放喺個即個旁個邊啦。你關佢哋一行來做亂路嘅，佢哋一行做亂路是啥物啊？避，你關，你多啲心嘅入邊，你講避。假如若是漸看到這個避，你看伊樣真正啊落去避，咱較靈，避較靈。你看一個 degrees of 鼻甲氣，重甲輕。假如若是漸安尼觀看了啊，你看有當時較重，有時較輕，有當時較重，有時較輕。所以啊 sit down 啊，now my come this group from Ipoh 來哈。所以這個啊，就是看這個 stomach 啊，看這個 stomach。胖變，所以先先啊，達人就 label 那咪就要係 name 的定噶。胖嘅時你講
阿摩话讲 rising falling rising falling rising falling， and then 你卡停了，这停了的时，你这个叫做 primary object， 这旁甲边的停了，到停了你安怎做？你看你停，停 ，and then 你看，哦，停，停，啊，较无了，唔使讲较无啦，你会记那边知咗，啊，停，停。and then 伊无了，无了，旁边，旁边，then 伊个来旁，也去，春，落，都卡也去，春，落，三步。特别真正 important 你人哋讲是这个 here and now。真正济人啊，伊看到 rising falling 啊，伊人无谈 here and now， 这个真正对重。喂，作你头先啊，那小班哦。你看啊，那是伫这个起啊，你三万去碰起的时，起的时啊，起。对于 here and now， 先是伫这边，有的人伫起的时啊，伫起啦，唔知啦，落啦，起啦，落啦，康，伊无concentrate头对甲尾 ，it must be continuous。And right， 伊交到这边，你对这边，交到这边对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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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调。Then 你 mindfulness 是那 sharp 的 mindfulness， 好了的 mindfulness。真正这人就是这咯，无看到帮，就是伊 quality 无好的 quality。所以这个是vipassana 的咯，这是 the first lesson 互你人去学。所以马在起呢，我爱路人较早来行头先，半点钟甲人行了，坐了我才去做，较好安尼样，是安尼样。我咪做一个录，互路人甲了，哇，安尼这行通会 remember 噻，是安尼样。所以在 follow this， 我到碰起甲塔落，碰起甲塔落 ，follow beginning of the rising till the end of the rising， beginning of the falling till the end of the falling， beginning falling rising falling， 对起 continuous， and then 你看架底 stop 这边。关佢哋一打架底 ，on the focal point， 佢一打啲架底 ，and 伊看伊按照人嚟心，偷做咯，哎呀，咩打，较无了，喂，个来个一阵，较无 ，you can see them they come like waves，and then 慢慢久伊较无了是 look 咁样个 rising falling。咱个听，你看听，哦，闭你看闭，哦，杂声，有时你啲 rising falling， 了下面外面滴答，这个9点半，所以超过条啊 ，very good man。杂声，或者是就咁样讲杂声了 ，don't keep on， 你来去啊，一直拖落去了，这是叫杂声要拖落去了。所以讲杂声，伊无了 rising falling， 停止，查下面物件，杂声， so catch them when they come， 你想讲赢啊，来就4个，定睛了你把叫杂声，我就气佢归来咯，所以人 try 这我爱路人，好了 practice，then after that 我就 talk more。how 你会看到，无上课无我你看，today and then
What is the time? 安尼啊，我本无爱 strain 上车哈，就在 I've got this thing. But anyway 哈，so today is preliminary 啦。So you all can ask me anything. I know some of these Igbo people they can ask me. Ask me anything that you like to ask. 这边嘅人哈，一句唔通去聽去想，可以自然家己起家己落。你聽講教到這邊。That means 你有一個心 I stop him pain. There is the God is there. I want it to stop here. So attachment 有啲這邊啦。問下面睇下老人問，大陸老人無變變。嗰一行老人看，有個人一做落係咪咋？有個人一做 rising falling， 有當時你看到你 rising falling 伊會成日你咋？老人捌看無？有當時做路安尼樣有位甲你做 S 本有啊，伊做macam，即係講伊啲人路 ，and then 你知，了你驚咩啥咩？你知講你 concentrate 安尼你較跌了，了你個close the eyes better close the eyes。completely close 較好completely close 較對啦young man 講actually 有會使到講你就會 left leg right leg no any leg you want any leg actually any leg 都會使啦。Actually, 你這裡慢慢你去嘅時我 I will teach that later on。你真心係你是你放落就好啦，放落特別動作嘅時候，你 try to observe that sensation， 定係是內，你打住阿毛會，有當時靈，有當時一定。Now all of you close your eyes， then 你人用手慢慢落啲頭殼。everyone try 冚一把手，一個手慢慢落。I want your sensation. The first time contact, what is the sensation? 慢慢去，然後冇路個 clear 了，個慢慢落。Slowly, the first contact, what is it? 你慢慢你看真正明，你人 try 看，安啲會使 try 你看，當掉時你冚把手，冇係啲阿毛會。你這個出邊你係點樣？先要照時，你看慢慢，話了時你當着看，蝦米感覺？然後你看，你來當着啦，你個字卡出來啦，有時一變八行，這個啦要看，這個物件，這個叫做 sensation，and sensation 是實在物件。人 try 看，特別當作阿毛會，你當啲笑，你無話咩使，我要知當作阿毛會，所以你 tell me one by one， 一人搭人做了講來聽。當作頭一刀當作蝦米物件，你看 try 看，慢慢，唔係看伊，冚你把手，tell me 一個。那是無病也去了個動 ，what sensation 這個，平時有聽到動你唔知你看有啥達精要伊actually 係達精是等，你若是望着。收去物件，收。你冇再看這個啦，你看這個了嘅了，這個是叫做 reality， 真實嘅物件，風啦、冷啦、熱啦，你唔去插伊較冷較熱，一人無相，有個人伊是感覺到冷，有個人感覺到。
所以一人一个，莫去讲接近，你接近你是要在一天啊挖个路买，你当就是没有你感觉 ，what sensation 哈咪嘅感觉啊？有个人定，有个人拎，伊 depend on 伊 hand sensitivity 喺边，所以你看无相啊，你看就定啊。但比你看你早早起啲行路时候，你打着阿毛去啊，要拎。and then 有当时拎个路参拜，咦，我未看我他定会 gram 咯，十箱来了。所以你若是这些人，十箱，你无法插。这个若是讲话，你若是啲管理线呀，咱你听到淡薄呀，你莫拍插，你直直过咧线。但你若是上明了，你讲听到声汪，了你听到了，你个在人讲什么话，在清楚在讲话，安尼较对，听到讲听到，安尼莫去插伊了，过咧线较对，所以有时要迄个声大声，你才听到。那是细声，你莫去插伊。特别你啲关的声真正来咯，有时悠的声，你会听到呀。大声你个说无去听到啊，如果是你mind啊，真正注意迄个声。所以这个今日你要看，这样子，免去讲。再讲有这个物件，听到，然后过来声 falling 来声。囡仔若是乱啦，是就好你再讲呀，声，哦，听到，然后过咧线，莫拍插，搞分你这几粒嘛？若是讲你啲关线的时候，你啲过咧不到旁边，了囡仔个好，他那这个旁边个囡仔好两个目标，这个两个目标你看到你一行较明。你关了你一行，若是你伫看旁边无虾米力了，囡仔好那大声，然后听到，了伊声较细声，来声 falling， 再个讲听到，然伊个无了旁边，呼叫你莫去拍插了，你就旁边较对了，是。有一半项会感动着你，唔知是我住来是无人客来是无，带着我门口，我听着我门，听到，载着住来，住虾米来，你知？唔，咱这啲界线啊，你来无要紧，你觉得过咧线较好。这个我要去较深，才要讲互人听。未来你看，伊这个起，那虾米物件做伊落，然我才听了听，安怎伊落？伊 energy，then body 要找一个 situation where 伊放伊 tension 无去了，所以伊 rising， 了伊 falling。伊若是你唔通去咧，伊若是直直游，你可以直直游，你唔通摕来想，你摕来想，咦，嘟嗒，安怎我到落挖，后来你摕来想了，所以你接想，你直直看，伊未做你穿呢，伊会做你一般时安尼，想你开接未着，了你个看起落嘟嗒。然后有当时嘟嗒，你会看，这个去较深听我讲你看我讲人就听见，但是你要耍的时，你就念经了，你要起来时啊，意见爱起3刀。
แต่ลูกขวาเลยชิวชุนชุดต้องหยุดขอคาไม่คำบุญไม่คำบุญไม่คำบุญแล้วลูกขวาอีกขี้เสียอีจีเลยขอคาจีเลยขอคาเลยขาชิวว่ารู้ใจขี้ได้ลูกชุนมาเลยคาอย่าฉุดหลายรู้ใจต้องเกี่ยวรู้ใจอันลูกขวาอีจีรู้ใจอันนั้นขี้สิลูกขวาจะเลยอ่อนนะลูกขวาอีจิขี้ลูกขวาอีใจเด็กกันแล้วสิลูกขวาเป็นกันแล้วอันนี้เนี่ยลูกขวาอีจิขี้อีจิโบเสียงอันเจ้าโบเสียงแทนว่าจะจิเขียเขาจะลูกไปขวาเนี่ยบ่อยไรลูกขวาจีก็เตรียมแล้วอ่ะแต่พี่ว่าเป็นทางละกงอ่ะตะกุยลูกหลังที่โจหัวจีเสียนจีฮะเมียก่อหังจำไปโจหลวนลูกหลังอ่ะเหรอที่เรียกก่อหังฮะเมียจำไปโจหลวนลูกหลังไม่เขารู้จีเสียนจำไปปั่นลูกเขาจีหังยกกินในห้องซิวอันยกกินในห้องซิวไปไหลหลังนี่จ้อยไหลหลังลูกอ่ะลูกที่จีเสียนไรสิ่งของเจ้าก็จริงจังใจเลยเด้ออันนั้นลูกขวาจะ人类想，唔知整下面就個味道香，唔知是格布下面唔知味道香，人類垃圾都看你不到做，肉見你嗌啲冷咯，哎呀不到有了，實際都冇有都講不到有了，啊冇我食了就嚟食，但我是食了，哎呀我食小巴，伊人講小巴未食，就未睇穿住แล้วว่ากี่คนไอ้คนในกินที่โจรแต่มาสิยกกินในช่องสิตุยลูท่านลูกก้อนจับปลาแล้วเบียดเสียนตัวเรสเจปุ่นตัวกินเยอะลูหน่อหางเตะสางลูที่เจียเสียนนี่สิตกกิโลสิจีน่าโหสี่กุยว่าแต่เจียเสียนอีหลังตัวคุยเรื่อยๆยาวสิว่าเก้าส่วนลูแม่หลังทำให้สุเสียงเตะขี้อันนั้นลูกก้อนตะกุยว่าเจียเสียนหลังโจร所以别路第三行，อันนั้น第四行，ตแต่มอเตอร์ไซค์พอจุๆ来，这里唔是噶，是จุ来，อันช่วย嘢来啊，还没จำเสีย来，10เสีย来了，ฟันลูซิม来了，อันนั้นลูไอควา，这里講ไอควา，這講ลูเจียน，มันไอควา，這里講ควาเจ啦，ควาเจแล้วจะเจีย講ไม่ใช่，這10เสียที่โจร咯，這。แล้วอันนี้จะจุลงจ้องลั่นทำหมกแปะแล้วเริ่มโลอ้องเลยที่กาลั่นจุลั่นคำให้ถูกสิบเนี่ยแล้วทีนี้ก็แล้วสิทีนี้หลังเจแล้วอีทีนี้มีแก่ที่เกิดจากกรรมการมีแก่อีเลี้ยงวันไหลอันนั้นบ่อยไหลเก่าก็จะลุกเทียจริงจะเทียอันอุสิเทียก็สัมไปสังกาเมีย这个人要去泰国，一车去就跌倒，无系病药一提介骨了，看，人都看都是有的人这个好个咯，是，安尼就是我講伊這較懸了所以這個較辦我就吃actually 那是你自家搞嘅關了嘛，你唔使講一步、兩步、三步，你帶到去3步 ，and after 你借錢了嘛，唔是3步呢，10幾步啊，聽到我只聽人聽，冇呀，係啊。伊人不要緊伊人教，伊人有的咧愛講，咪去拍攝伊人，咱漸，有的人伊借錢了借呢，像他那路看我借呢了我借時我只是甲你講，他那路看我做我行我互你看。當時我無做呢，我起來，安尼我行。免一個會使袂，不要緊啦，免一個，夠了啦，袂啊，過袂啊，
Alright， 有时个手系安尼本会拿对，好。特别有时安尼我行了，意见爱行，意见爱行。安尼我行3步了，我无爱1步2步到了 ，because 我慢起来点了，所以我去。意见爱行了，我看到我上姑去伫倒手边了，到去倒手边啊，这边卡定个了个，这里卡轻了，所以你会看到伊去这边啊，头一步意见爱行，你看到一个发生了。第二步你上姑去伫边啊，去伫倒手边，你再去伫倒手边，第二发生。第3步你再讲，把你这个正卡，把你才会行，你看伊去。有时我伫去的时啊，这个卡伫转，这边伫叮当，然后我突我个关着这边伫转，然后未 steady， 然后转，伫转的时候，你看我伫转的时候，这边按，我关这边，你马上关了，你看，转按，然落的时落，你落的时你看好啊。啥子物件拖路咯？你看这物件 sensation 个了，你看到这 sensation 啊，伊成个滑。你看我卡转路，我卡等响。你要看这 sensation， 这个布达叫萨巴瓦、桑卡达、阿尼扎杜卡阿纳达，慢你起来。去，你看我伫去的时候，我在这边卡按，然后我个看到这个卡去，未做是这边按，来去关这边是看到叮当，然后再来你村的是我伫村的头一步这边按听无了，一零无了，咱放落，放落你看我做呢，1下、2下、3下，那没3步了。你看起村路，这里5、6步、6、7步、7、8步，有的10几步。所以这里要看一项发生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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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到安尼咋？古里啦就是了。听我去较深的时候，我才讲，你若是去真正慢了啊，你要安尼做一个路边下，到一个路你看明明特别我撞着我在定，个边定，个一个路定，第四个看我上古 go forward， 你看着免 intentional 咯，唔通针对 intentional 你说边真乱了，就 look forward 了，你看这个卡按了，他那这个卡未起了，把你这个卡才起，倒手倒卡，你看伊起。你看伊村，你看这边是转，你有时你转2下、3下你看，你看伊放落。All this see because 你 mindfulness 无够日啦，你 mindfulness 有啦，你徛真正在伫徛村路零。做时一步安尼我看到10几项。这里唔是5步，你看我头我甲你讲，你看，意见爱行，这一个发生了，就顶紧的，做顶紧有了，把你再卡起。这个未顶紧的时候，我有看到我上古起伫倒手边了，第2项了，第2个发生了，咱这个卡起了。把你再去，你去来这边，你叫这卡去，未去，你猜看未啊？你按照你学着这类叫去未去的，你讲是好热的噻，你这里开去，去了你看，然你村，你村的时你看有马上，你按，他就灵，他就按，他就灵，他就有时走来这边按灵，然后你放一路。你动就1下、2下、3下，唔知几哪下真正1下，安尼了，我不要紧他电话上句
个要起头前，起头前咧，一叻辣落地这边了。睇下你叫只卡机未起到呀？啊，这里加一起，一起，一寸，一路，嚟上骨头前，卡眼，你直直行，行到你行有当时一点钟了哇，有当时你出那呢，一热气会出来，你热气是灰气。红灰指头呢？你甲大看这个红灰指头，红灰指头，但你水无看到，你就红灰头，红灰头。这个那是料，不要紧系有按啲吸引。放晒头一项啊！actually 你看我有真正这本的册。这边断开，随随出事，特别有会教，伊讲49节，不，这个人啊，因来讲49节，伊人读这个大圣的册，特别我讲啊 ，any moment 你会使叫 conference， 桑格里拉我对我有讲啊 ，anytime 当人会上隆重几十个，我一人，你问我因，我问你因。今日有 proof 啊，今日真正侪人有 proof 看，这个随死随出事，不但看到甲了隆重。这个是正正大啲巴黎 Tech Society 不但本身讲的话，真正变写出来。所以人呢是只系死了出事啊，虾米事伊就出事，那是无出事，唔是会切咯，无出事啊。假如无出事，你无上顾；假如无上顾，你有健色无？你有血管管无？你有甜尿无？你有diabetes无？你有这个无？嗰个无？嗰了无？你会激心未？你无上顾，你未娶某？假如未娶某，你无讲哇，我husband无靠啊，我的囝不好啊，你看无？上顾真厉害，所以未晓的人啊。伊 actually 讲上古真正水真正好 ，something worthwhile， 不然就是无听经的人。今日上古收拾咱的命，你猜无？来到一个病，虾米事？健色，虾米事？你会看健色？因为你有上古，你无上古，你会生健色未？所以这个隆重甲了不到看到上古是靠。then 咱要知影，我昨昏有讲啊。10项大致这个世间渐渐掠咱，随时拖路来出事，随时拖路来出事。你出事假如甲了是因果的事假，唔是你的事假。真正这人讲免啊，是我你讲呀，我渐渐想讲我要出事做红工，出事做红工。把你想要出事做红工，因果掠你生地上个鬼，你出事做鬼。你摇路鬼，你就是做白打摇路鬼。咱你这个，你的人啊，真正像讲，真毒，真正虾米啊？像世间的人啊，真毒安尼。那你毒安尼，你安怎会讲？我要去天顶，你因果拖路落，所以不大讲萨贝萨达伽马萨嘎，伽马萨嘎什么？因果是真正来解会。这个就是因果什么呀 ？Nature's law， 自然的 law 来。但是你要叫我吃，我吃这个自然的咯。但我正6点钟，我要吃这个580咧。特别我买做安尼，我要关心这教导人节省。这个10项知无？拖咱去出事，出事得咯31年的天顶，伊拖路。头一项是啥物啊？撒加亚利蒂，撒加亚利蒂是巴黎话，我见我，很多人无明白，这个是我，这个是我的，这个是我的厝，这是我，这个我害死人。咱今日咱来学来节省，是目的是啥物？要贪啥物？目的借到未来，咱贪着地位。啥物地位来？你讲好听，你借到未来，你会看到。无常可无我
and after 你直直关无上课无讲无上课无讲，你看，噗，你唔使去想，点无点，你看到一个精神叫做 superhuman consciousness。superhuman consciousness 特别的精神，而且特别的精神就是讲，你看到立团。所以这个立团啦，你唔能够死了，我才看立团。显示布达讲，也说布达讲，ekayano ayang bikawe mago, satanang visudia, sukka paridewanang samatekamaya。这个是布达讲，ekayano，你对了我的路，按这条路呢，无八条路，你会看到，哈咪有了这个我，你看到就无我，按无我了啦，你挂死这个了，无去了。无去了，我不要紧了咯。但是你出声，你明白真正无我。所以这个达人还没想要来借钱，伊就是要希望讲，和我谈到这个叫做 superhuman consciousness， 哦，真一济人讲啊 supramundane consciousness 巴里话， and then 你会看到，明，你袂使想。你看到真正无我、无你、无伊，这个我看到就是讲啊，这个小迄角了无了。